全的敞开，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恳求圣灵在我们当中动工，也帮助我们放下我们忙碌的脚步，让我们能够全然的向主来敞开。我们这时候一起来同声开口祷告，为着今天晚上的聚会，我们求圣灵与我们同在，浇灌我们，释放我们的口，我们的心，让我们能够全人全心全意的来敬拜他。我们同声开口，为我们自己今天晚上来到神的面前，我们要丰丰盛盛的得着。我们跟神说：神啊，我渴慕你，我要来寻求你，愿圣灵浇灌我，愿你来我的心里面来动工，让我们能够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不见一人，我们只见耶稣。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赞美你，主你是何等荣美的神。主，我们来到神你的面前，我们要单单敞开我们的心。主啊，愿主你的圣灵浇灌我们，你的圣灵在前在后，在左在右，扶庇我们，充满我们，让我们今天晚上有一个荣美的敬拜。主，我们是多么渴望来到神你的面前来见你的面。主啊，我们是何等的宝贵。主啊，我们来到主你面前，当我们来唱敬拜，我们来唱诗赞美你的时候，主你荣耀的宝座就要设立在我们当中。今天晚上，我们恳求主灵加倍的恩膏充满我们，加倍的恩典充满我们，让我们来到主你面前，让我们口唱心和，宣告得胜的名。主耶稣，你得胜的名就在我们当中，你大能的手就在我们当中。主，谢谢你，赞美你。我们要将今天晚上的聚会全然交托仰望在主你的手中，愿主圣灵与我们同在。我们献上满心的感谢祷告，一切都是奉靠我宝贵主耶稣的圣名，一起说阿们。哈利路亚！我们将最大的掌声给我们的神。我们站立起来，我们要来赞美我们的神。来到神的殿中，我们就是开心快乐的拍掌跳舞来赞美他，因为他的名是配得我们赞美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们。赞美主生命，赞美主生命，你名在全地和喜美。
留在这里。耶！好嘞了呀！我们来神是配的，我们来宣告的。我们每一个都是蒙福的子民，阿们。好，跟着我们来一起来宣告。神的子民这样说，神的子民这样说，我是蒙福的子民，我是蒙福的子民。神的子民这样说，神的子民这样说，我有气息要欢呼，我有气息要欢呼。神的子民这样说，神的子民这样说，我有气息要欢呼，我有气息要欢呼。不停赞美来跳舞，不停赞美来跳舞，得胜都因主耶稣，得胜都因主耶稣。不停赞美来跳舞，不停赞美来跳舞，得胜都因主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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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可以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数神的恩典，赞美进入你的眼，神的高有主必永留在这大声。让我们献上赞美祭，主，我们要献上我们的赞美，愿你悦纳我们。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数神的恩典，赞美进入你的眼，神的高有主必永留在这里。宣告神的高有主必永留在这。是的，是的，神的高有，神的高有主必永留在这里。耶耶耶耶，哈利路亚！我们是蒙福的子民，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拍掌来敬拜他。主啊，唯有你的名是配得的。我们要来到主你面前，我们要敞开我们的生命来赞美你。主，你何等爱我们每一个人。当我们在疫情软弱当中，唯有你是知道我们最脆弱、最软弱的神。唯有你时时安慰我们，因为你明白我们何等需要你。主耶稣，谢谢你，让我们让这首诗歌来到耶稣的面前，愿他的爱再一次来充满我们，让我们明白他是何等爱我们的神。走过熙攘人群，踏遍海角天涯，找不到一份爱像耶稣。他抚慰我心，他怀抱我里，测不透的不求回报的爱情，爱到为我降生，爱到为
一切软弱，他柔声呼唤，他耐心守候，永不停息，无怨无悔的爱情。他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好，他却听我每个祈祷，活在宁静中，我在伤心夜里，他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配，他还爱我如同珍宝，至今山高海深，主你为何对我这么的好？让我们能够再一次来到神的面前，跟耶稣说：你为何这么爱我？即使我不好，你仍然这么爱我。让我们再一次将我们的心向耶稣敞开，让耶稣的爱大大的来充满我们，医治我们每一个人。我们或许有寂寞，有受伤，我们有软弱，但是他是创造我们的神，他知道我们每一个伤口，他抚慰我们每一个心。我们再一次开口对着他来唱这首诗歌。哈利路亚，主耶稣，谢谢你。永生爱到为我受死，是的，主耶稣，爱到体恤我一切软弱，是你，他柔声呼唤，他耐心守候，永不停息，无怨无悔的爱情。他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好，他还听我每个祈祷，我在宁静眼中，我在伤心夜里，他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配，他还爱我如同珍宝，此情山高海深，主你为何对我们举起双手，主你为何对我这么好？哈利路亚，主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好，你却听我每个祈祷，我在静静清晨，我在伤心夜里，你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配，你还爱我如同珍宝，此情山高海深，主你为何对我这么的好？你为何对我这么好？我虽然不好，你却听我每个祈祷，我在宁静清晨，我在伤心夜里，你为
情山高海深，主你为何对我这么的好？是的，主耶稣，唯有你是听我们祷告的神。虽然我们不好，但是主你仍然垂听我们从心里面每一个呼求。主啊，愿主你帮助我们，让我们每一次来到神你的面前，我们就充满信心，因为我们明白我们做不到的唯有你，唯有你是帮助我们的神。好不好？我们先来做一个祷告，我们求圣灵在我们当中帮助我们，让我们带着极大的仰望来到神的面前。我们跟他说：主，我要呼求你的名，因为你是帮助我的神。主啊，你要让我们跨越我们每一个眼前的困境，虽然眼前看似不好，但是主，你必要让你大能的手来帮助我们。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赞美你。主，你是全能的神。主，我们知道，主你帮助我们，你的手永不缩短。主啊，即使我们软弱，主啊，我们有时候我们会带着不幸的恶行，但是主，你仍然爱我们。主，你从来没有撇弃我们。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带着信心来仰望你，因为我们明白，主，我们做不到的，唯有你能够帮助我们。唯有圣灵在我们当中，用说不出的叹息来帮助我们。主啊，你大能的手要在我们当中行奇妙的事。主啊，让我们每一次都能够经历你同在的奇妙。主啊，让我们的信心一次一次的在被主你来建立。主，帮助我们，让我们生命有一个大的夸耀。主，我们不看我们眼前所为难的事，乃是相信主耶稣，你要帮助我们走过。主，谢谢你，赞美你。谢谢你，赞美你。我们要再一次来到主面前，更多的祷告。我们求圣灵帮助我们教会，在各样的实体的聚会当中，有神的平安在我们里面，帮助我们每一个人渴慕的心。主耶稣他都看见，他必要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每一个人再一次被建造起来，让我们在我们的分位上，我们能够做更多的事，因为神是做大事的神。阿们。我们同声再一次来祷告，为着我们的聚会，为着我们每一个人在主你面前所领受的呼召，我们恳求圣灵来帮助我们，再一次来祷告。哈利路亚！主耶稣，主你是垂听祷告的神。主，我相信主，你给我们的命定，主啊，让我们用生命来回应你。主啊，我们要回应你在我们生命里面所放下的呼召。主啊，让我们不因为软弱，让我们不因为我们体贴自己的软弱，我们就突然。主啊，我们不在主你面前，我们呼求圣灵帮助我们，让我们每一个人在聚会当中更多的来亲近你。主，我相信主你要帮助我们，要叫我们的教会能够更多的实体聚会，在这当中有神你的平安保守。我们要看见神你与我们同在。主，你是带领我们走出旷野的神。主啊，你是使沙漠有出江河的神。主，谢谢你，赞美你。哈利路亚！我们继续来用这首诗歌来赞美他，因为唯有祷告的力量在我们当中，唯有神要帮助我们。哈利路亚 ，Amen。一祷告播下救恩的种子，以泪水浇灌心灵的深处。神的灵是软弱的心变得刚强，我的信心建立在耶稣这磐石上。祷告的力量，时间可以证明，改变的大能在耶稣基督里，献上心上
我们举起双手，再次来宣告祷告的力量。唯有时间可以证明，主你是帮助我们的神。改变的大能，在耶稣基督里，献上心上自己，直达到你宝座前，因你心事，你必垂听因你心事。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你是高坐在宝座上的王，主你仍然掌王权。主，我们要高举你圣洁的名。主，让我们今天来到主你面前。主啊，我们不是没有目的，乃是我们带着渴慕你的心，我们来仰望你，因为我们明白，主啊，一切的主权都在于神。主，你说你恩待谁，你就要恩待谁。主啊，我们呼求你的怜悯在我们当中。主啊，我们用祷告来到属你的面前，求主你悦纳我们每一个人从心里面的深处最深的呼求。主啊，愿你大能的手掌权在我们当中。主，我们要看见主你在我们当中行奇妙的事，因为主你直到如今都是帮助我们的神。主，我们要宣告你得胜的名。愿主你悦纳我们今天一切的敬拜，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颂赞归给你，因为你是行神迹的神。主，你也是做新事的神。主，我们来到主你面前，我要将一切的荣耀颂赞归给你。愿主你的名被高举，愿你得荣耀，你荣耀的宝座设立在我们当中。哈利路亚！我们将一切的荣耀、掌声都归给我们的神，最大的掌声归给他，因为他的名是配的，我们赞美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Amen Amen。请坐。主内亲爱的家人们，大家平安。跟你旁边的弟兄姐妹互相道平安，平安。好久不见，好想大家。感谢主，让我们能够在恢复我们实体礼拜之后，这是我们第一次的周三的祈祷会。在我们当中有没有听不懂台语的弟兄姐妹？还是有，是不是？好的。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在录早祷的祷告会也好，或是平常的聚会也好，为什么我们都会开始用华语来跟大家分享？其实还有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有一些弟兄姐妹他们因为真的听台语真的会有困难，所以也请大家组里面彼此来包含我们互相的不足。所以今天晚上我还是用华语来跟大家分享，好吗？感谢主。好。那在我们要分享信息之前，我想要邀请我们当中，不晓得有没有弟兄姐妹，你有感动要来见证分享的？如果有的话，好不好？就是举个手，让我知道，可以把这段的时间，我们可以一起来彼此来分享，来做个见证。上帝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给我们很特别的经历，或是让我们在属灵当中，我们有跟神有会遇的经验。如果你有想要有感动要分享的，可以举个手让我知道。OK， 好，我们先请后面的这位姐妹来到我们的当中。来到我们当中，来与我们一起来分享。所以待会还有美玲长老，对吧？好 ，OK。
位弟兄姐妹平安。我是玉珍。那我要很认真的说，每天有亲近神，真的就是很不一样。我在很偶然的发现了我国中时期带领全班霸凌我的英文老师他的脸书。当下我的回忆一直在翻涌，因为我非常的愤怒。在当时我所念的这个国中它地处在很荒凉的甘蔗园区里面，天黑了，再加上过人身高的那种甘蔗，里面躲什么我们不知道，而且很偏僻，所以你要是被袭击，你的呼求声、呼救声不一定会被人家听得到。所以学校特别的一再叮嘱说，辅导课上完都是7点多了，值日生要是女同学的话，请由男生来代替，然后出校门绝对不可以落单。那一天我轮值日生，也是辅导课下课，那个女老师知道之后，说了很残忍的话，她说：“李玉珍当值日生不用跟她换，反正甘蔗园躲一堆强奸犯都是在等她的。她被强奸之后拍拍屁股就骑脚踏车回家了啦，不会怎么样啦。”我当下是气得好想站起来痛骂她说：“你是一个老师，更是为人母。你现在刚生完女儿，做完回子回来复职，你这样诅咒别人的女儿，你也良心在哪里？”后来我回家哭诉，最后也没有下文，因为这个老师说他手上掌握我可不可以顺利毕业的分数，还有学校在糊弄我爸妈。所有的大人都觉得说，这事情过了也就过了，应该也就没事了，就算了。可是我这个受伤的人，我没有任何一个道歉给我，没有。你知道，我只要想到这个女老师的母女，我夜夜咒骂他们，我年年日日都如此。在受洗前，我确实真的很痛苦，所以我特地一再确定是他本人的脸书没有错。我心情很乱。就在这个时候我突然就有2个画面闪过我的脑海里。一是我在门徒上课程的时候，立文老师说：“你前面有一堆狗屎，你会特地去摸它吗？你会特地过去闻它吗？”那第2个画面就是彼得沉到水底了，喊着：“拉比救我！”耶稣就说：“你这小信的人啊！”哇！我就立刻拉回来，因为我赶紧为我自己祷告，我差点就被狮子吞下肚了。我立刻默背诗篇91篇，就在这个时候，有一个声音贯穿我的脑海说：“你不觉得这是个魂结吗？”我真的当场吓呆，坐在椅子上当场吓呆了。对啊，我居然没有想到，就这个是魂结啊！我为什么没想到呢？那我当下很想哭，可是我脑海里面又浮现了一句金句，他说：“你在基督里已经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现在都是新的。”那我当下就收起了眼泪，因为我觉得我没那个时间再感伤什么了。第一，我要为我的魂结祷告；第二，我要感谢我的圣灵，是他带领着我；还有，我还要为这个女老师做祝福祷告。受洗前，我是夜夜的咒骂她。那受洗之后，我觉得我不应该，我是新造的人，我不应该再像受洗前这样。我要祝福她，为她祷告。说照理来说，真的很难祷告下去，可是我的心里
浮上了一轮太阳，是光芒万丈的太阳。我就抬起头，很坚定的说：“这是主的力量，他的大能覆盖在我身上，所以我要为他祝福祷告。”所以我做到了。我现在只要一想到他，我就每天、每次、每时每刻就为他做祝福祷告。愿一切荣耀都归给主，谢谢。好，谢谢我们的姐妹哈，很棒的分享。在基督里，我们都是什么？新造的人。常常我们陷在那个漩涡的当中，我们都是用咒骂，恨不得别人赶快死的那个。可是殊不知，你知道圣灵用说不出来的叹息，常常在为我们祷告。感谢主，神很爱我们每一位哈。接下来我们请美玲长老来跟我们分享，好吗？哈利路亚，感谢主哈。其实我觉得我要在这里做见证，我真的是，我如果不说，真的是就愧对神哈。而我的儿子在北艺读书哈，读研究所，那他今年宿舍没有抽到，然后他这个跟我们讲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就有很多烦恼。我们就因为他是音乐系的学生，如果他住在学校的宿舍，他有很多的便利，很多的方便哈。然后那个我们就尝试着哈，他也有打电话去问他们的负责的主任，主任就很斩钉截铁跟他说，今年可能没有机会候补上。他说他就很确定的跟我们讲说，今年是不可能，因为我们要留防疫房间。好，学校的宿舍我也没听过说还要留防疫的房间，所以即使开学他再去候补，他应该也没有机会。好，就好像叫我们要死了这个心呐。那我就觉得，如果我孩子又再去外面找住的，第一个在花费上也要花很多钱，然后呢很多的不方便，他要去学校的琴房就非常的不方便。那我就觉得我们的神是做事的神，对不对？我们看是没办法，我们就只好来祷告神，对不对？那我就在1个多月前，我在 RPG 的祷告，我有2、3组的 RPG 的祷告，3、4哈。然后我们的小组线上的聚会，我每一个我都请他们为我儿子这个住宿舍来祷告。当然我那时候我就觉得说，我其实是觉得真的，他跟我们讲说没有希望，可是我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我就觉得说，我相信神，他一定会为我们预备，即使他说不可能，但是我相信在我们的神，凡事都可能，阿们吗？我今天早上我儿子就上网去查，他抽中了那个宿舍，好，他就已经被取上了，就是他们又再一次。后来我忘记讲前面一段，那就前2天，他就说妈妈，我们学校说要释放那个防疫房间，因为现在那个疫情已经有比较舒缓2级，所以不需要那么多防疫房间，所以他们又释放出来。结果儿子今天看网络，他就有排到宿舍。我们就很感恩、很感谢，因为我觉得真的神是爱我们的神，垂听我们祷告的神。别人看是不可能的，连自己都觉得不可能的，神都为我们做到了。阿们，感谢主。然后我感谢主，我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带你，为何对我这么好？因为昨天其实我在预备这首诗歌，我带过很多次，我觉得它是对许多人来讲是很浅显的歌。没有什么太属灵，它或者什么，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诗歌。可是昨天早上我在预备的时候，我听了2次，我哭了2次，因为我真的深深觉得神非常爱我们，他爱我，我相信他也爱你们每一个人。即使我们不好，我们真的非常的不好，我们有很多缺点，很多软弱，我们看到困难我们会躲开。但是他仍然爱我们，所以我在听那首诗歌，我就连是被神的爱一直充满，我真的是当场一直落泪，一直哭。我说神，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我带这首诗歌，但是我相信这首诗歌是你要给每一个在
这种疫情当中，很多时候他在困难当中、软弱当中，或者是在寂寞当中，神你都是用你的爱来保抱他，拭去我们忧伤的眼泪的神。我真的是将一切的荣耀颂赞归给神。我要再分享这个，我是觉得真的神爱我，我也深深体会到神爱每一个在座的每一个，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神。感谢主。好，谢谢美玲长老的分享。不要觉得只是小小的事情哈，上帝觉得太小了，用不到它。任何大小事，只要你有需要，带到上帝的面前，神就一定垂听。阿们。好，祷告就像是我们在跟上帝连线，一旦我们的线接通了，就怎么样？我们跟上帝的关系就能够很亲密。祷告就是这样。我今天我们一起来看我们所要分享的经文，记载在马可福音第11章24节。马可福音的第11章，来，请问有没有 PPT 给我们众人看一下？来，我们一起来读这一节的经文，请。所以我告诉你们，凡你们祷告祈求的，无论是什么，只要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只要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阿们。只要信是得着的，就能够，神就要成就了哈。好，我们一起来分享。通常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弟兄姐妹分享说，我在祷告的时候会有困难。会有什么样的困难呢？第一个困难就是不知道该如何来祷告。我祷告的时候我要说什么啊？祷告别人都很厉害，咕噜咕噜就讲一堆，可是我就讲2、3句就没有了，就好像对上帝无话可讲了哦。一切尽在不言中，上帝你懂我，这样就好了，是不是？可是常常我们在祷告的时候，真的会有一些弟兄姐妹说：“我是要记得啥？我是要讲啥？我要讲什么？”好，还有就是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到底我们是静默、安安静静默祷，不要出声音的祷告就好，还是越大声越好，上帝就听得到？弟兄姐妹，我们大声祷告是很好，不是因为上帝是耳聋或重听，而是怎么样？那个叫做情辞迫切的祷告。耶稣祷告到怎么样？汗怎么样？如血滴下来。大家有祷告到那个汗滴下来这样子的经验吗？有吗？也是有嘛。特别如果我们没有开空调的时候，我们在祷告很用力的祷告，一定会流汗嘛，对不对？不只是流泪，还会流汗。好，也有弟兄姐妹会说祷告到底要祷告多久啊？像人家都祷告好长然后我都已经祷告停了，然后他们还继续，然后又不好意思又继续加个1、2句。有些人会觉得祷告时间到底要多长多久？祷告太长，耶稣讲嫌我呢，记得加热灯就搞话太多了。祷告太少，我会不会讲不清楚啊？上帝到底你了不了我啊？知不知道我在想什么啊？就常常会有很多的一些想法。有时候我们会担心说，这样到底好不好？那样到底好不好？那我们到底要怎么样祷告，上帝才能够听得懂我们要说什么？其实有的时候，当我们还没有开口上帝知不知道？上帝都知道。那上帝，你既然知道，我们干嘛开口？就不要讲了嘛，一切尽在不言中嘛。不，上帝还是希望怎么样？我们把我们的需要带到神的面前。上帝是全能的，上帝都知道，但是上帝要我们透过自己的口怎么样？跟上帝倾心吐意，跟上帝说。我们还会遇到第2个困难是什么？
我们虽然有固定的祷告，我有祷告哦，有哦。我早上起床，我第一个就感恩啊，就感谢哇，上帝赐给我这一天真好啊！我要来灵修了，我要来祷告啊！我要去参加早祷会了。有时候我们都有固定的祷告，甚至一天3餐饭前我们都会祷告。要睡觉之前，我们还会怎么样？还会做一次反省啊！主啊，我今天有没有得罪谁呀？我们讲错什么话伤到谁呀？我还会做一个反省的祷告。我们一天可能祷告很多次，我们都有祷告的生活。可是啊，为什么我的祷告没有果效？我祷告没有蒙应允啊！从我小时候到现在，我哪一次的祷告上帝有听啊？没有啊，没有反应啊！怎么会这样呢？祷告不蒙垂听，祷告没有果效，算了，既然没有用，就不要祷告了，是这样吗？常常我们有的时候会这样想：为什么祷告不蒙应允？弟兄姐妹，没有错，祷告不是特效药，不是你一祷告就怎么样好了，原本不会走的都走出去了。祷告不是特效药，当然也有一些是怎么样，真的是这样祷告，我本来是推轮椅进来的，结果是开开心心走出去了，也有。但是有的时候祷告不是特效药，不是你马上祷告完了就是怎么样，马上蒙主垂听马上神就应允，马上事情就能够怎么样得到改变。有的时候并不是这样，有的时候祷告是必须要经历好一段的时间，好一段的时间。有的时候祷告是怎么样，需要你付上跪下去的代价，你要跪着祷告。圣经上耶稣也说，有一些祷告是要怎么样啊？是要禁食的，不靠着禁食就怎么样？鬼就赶不出去嘛，对不对？所以这些都是付代价的祷告。有的时候我们必须要付上特别的代价，那个祷告才能够蒙应允、蒙垂听。当然最重要的是信心仰望、全然交托，然后再过来就是等候上帝的旨意。第三个我们会遇到的困难，有一些人是怎样？没有固定的祷告，我有空我就祷告，我没有空啊，拍谁啊？上帝，我今天先清洁干哈，明天再来哈，明天请早哈。有的时候我们会因为没有固定的祷告生活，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持续的来进行。倘若说我们没有每天操练祷告，花时间跟上帝说话，跟上帝来亲近，我们就没有办法养成祷告的习惯。最后一不注意就变成什么样的光景？3天打鱼，2天晒网，可有可无，想到就来。所以除了这3样的原因之外，其实还有一些大大小小是我们料想不到的一些要祷告、持守祷告当中的困难。其实这实在是很糟糕的情形我接下来所要分享的是，在我们的教会界里面，通常我们在看，我们通常呢，一间教会参加祷告会的人数，它有一个最低的标准，最低的标准就是我们做主日礼拜人数的1/10。好，请问大家知道我们教会的会友人数是多少吗？多少？1100多。好，我们扣掉一些闲杂人等比较常来的，有多少？700。好，用700来算好了。700的1/10是多少？70。我们的祷告会有70人吗？哎呦喂啊！感谢主，我们可能就在那个低标，哎呦，还在那边发抖嘞对不？是不是呢？这是什么啊？这是什么？这是一个警讯呢！你敢不知啊？什么叫警讯？一开始还紧张啊，要紧张了。为什么？我们好像就在那个低标或许对一些教会的弟兄姐妹，或是长职，或者是牧者，他可能觉得说，我已经达到低标很不容易呢。是啊，对一些比较属于自我安慰型的一些牧者或是长职弟兄姐妹，我说我无领谢礼呢，我暗时我下班我过来，你也给我感谢呢？会不会有一些人有这种想法？我没有领薪水呢，我下班了，
我好不容易吃个饭，我甚至连饭都没有吃，我就来参加祷告会了。有些弟兄姐妹会讲，我也很棒了，我很了不起了，你要感谢我了。哦，弟兄姐妹，这个是错的。不要觉得我们已经达到那个低标，或是接近那个低标，你就觉得哦，我们教会真好，我真的是很棒，我们这祷告会真好。好，大多数的教会也都会觉得说，这样就够了。但是这样有一个危机，时间久了之后，我们就会怎么样？我们就会疲了。反正人就是这样嘛，人数就是这些，会来的就是会来，不会来就是不会来。你也不要笑熊他会来。我们就自然而然会觉得，好像这些人出现都是正常的。突然哪一天来了一个我们的会友，来一个，他怎么会来啊？你为什么来？还跑去问他为什么来？来参加祷告会就是要与主相亲，还问人家为什么要来？巴不得大家通通都来，怎么还问人家怎么来？所以不能把这个当作是正常的事情，要当作是什么？谨慎的事情。有一次听到一个牧师在分享，他说啊，当你看到一场的主日礼拜，这个牧师很多弟兄姐妹来参加，这表示什么？表示这个牧师啊非常受这些弟兄姐妹的爱戴，他的讲道怎么样？赞，讲得很好，所以弟兄姐妹能够被他的讲道吸引。但是啊，如果在教会当中的祷告会来参加的人数很多，这表示什么啊？我们的主是受欢迎的，弟兄姐妹，是不是这样？是，我们的主受不受欢迎？受欢迎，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更多的将我们自己投入在上帝的面前，投入在每一次的祷告会当中啊，因为我们是要怎么样？我们是要跟主卡这会啊，我们是。对呀，我们等于是耶稣的粉丝一样，他走到哪我们就跟到哪，我就是决心跟到底，因为在你的身上有绝对的什么？绝对的恩典，绝对的祝福啊，是我们享受不完的。阿们不阿们？阿们。所以可能对年轻人来讲说，祷告会都是老人家的事，与我无关呐。但是祷告会是怎么样？是大家的事，不是成人的事，不是老人的事，是每一个人的事。所以好不好？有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去鼓励我们的孩子，即便是小的，我们也拉过来，就算他吵也没有关系，要让他去习惯。常常我会跟我们家麻吉说：“麻吉要祷告会了。”然后他就会想说：“妈妈，我要看平板，妈妈，我要看电脑。”我说：“不行，你要等到祷告会之后才可以看。”每次他就一直盼望我们赶快祷告会结束。对，他就是跟着我们一起。我说你不会唱不会跳没有关系，你就跟着摇一摇也可以。这个是需要训练的。年轻人都在忙碌自己的课业、自己的打工、自己跟朋友的互动，但是很容易会去忽略到他灵力的需要。所以常常我们要有一个固定的祷告的生活，坦白讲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感谢主带领欧牧师跟我们来到右昌教会，大家知道我们来多久了吗？时间过得真紧，咻一下就过去了，现在已经4个多月了，哇，好快哦，是吧？在这4个多月里面，我们3个月怎么样？没有办法实体礼拜。我觉得这是神给我们一个好新、好特别的一个挑战。以前我们都是在实体的礼拜进行，可是没有想到上帝就给我们学一些新的功课。遇到不能实体的礼拜就是聚会进行的时候，神就操练我们要成为在直播。对，可是这对我们来讲，真的是我们真的心里紧张的不得了，而且是很多弟兄姐妹都没有办法了解我们到底在紧张什么。还有就是在预录的时候，就一直在吃螺丝，一直再来一次、再来一次的，这个是你们不知道的。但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新的一个学习。我想在这将近3个月没有办法实体礼拜的当中，其实我们很认真的在学习哈。我不敢说成为网红啦，但是我们一直努力的朝这一方面，把自己的在直播当中，在预录也好，提升我们的一些对镜头的除去那种恐慌感
因为跟有人在下面做那个真的是感觉真的是不一样。特别是带敬拜的同工也有一些回馈那个带起来很奇怪耶，干干的，没有人跟我回应，感觉我终于知道那个站上去是什么样的滋味了。所以常常有的时候，大家或许没有办法去体会到那个站在上面的人的那种感受，是真的是需要花时间去学习，每一件事情都是学习的功课。感谢主，让我们来到这里。然后我首先发现的是，我们教会有很棒的一个祷告会，是每一天都有的早祷会。我觉得上帝真的是很爱我们右昌的家人。每一天的早上清晨5点半，有一个这么甜蜜的时间，是一天的开始，你就可以支取从上帝而来的话语，你可以从上帝的话语得到力量，得到祝福。那每周3的晚上，就是在每一个礼拜3的晚上，其实我们都有祈祷会。通常我们大概会有多少弟兄姐妹参加？40-50个，40几个，大概40几个。对，那因为可能我们这个是实体礼拜刚恢复，所以我们还在那个调整的过程当中。但是感谢主，给我们一个新的开始，就是一个新的契机，就是一个怎么样？我觉得神会把我们有的时候先归一个0之后，再重新开始。可是再重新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候感觉就好像是怎么样？是一个跳跃式的一个上去。所以我们正在跳的过程当中，阿们。看看身边的弟兄姐妹，他就是常常在为你守望祷告的那个代祷者。对，他就是你常常为我们教会一起守望的代祷者。他就是我们的中保代祷同工。现在弟兄姐妹，我们常常在祷告的同时，不要忘记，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在祷告，而是有一群人是你所不认识的人。他只要看到讯息、知道消息，他就会为我们祷告。感谢主，耶稣也喜爱我们祷告。在马可福音书11章的17节，耶稣曾经对那些在圣殿当中在贩卖东西的这些买卖的人说什么？他说：“我的殿必称为万国祷告的殿。”可见的，上帝他喜爱我们到他的殿中啊。他不只喜爱我们到他的殿中，他也喜悦我们来到他的面前。或许弟兄姐妹会觉得说：“我在我自己家祷告也可以啊，我有我自己的一个密室的生活，我就是在那一间，我就可以好好的安静。我不一定是来到教会，非得要来到教会那个才叫做祷告啊。”这样讲好像也没有错，但是自己在家里面祷告是祷告，不过这是属于比较个人式的祷告。来教会参加的祷告会，我们不是来凑人数的，不是说满了没有，满了没有，我不是多我一个进去刚好满了，不是，我们不是来凑人数，我们来祷告，我们来参加这个实体的祷告会。其实更重要的是，我们能够跟我们的弟兄姐妹能够彼此来连结，而且最重要的是，当我们和众弟兄姐妹在一起，同心合意的祷告的时候，哇，这个我们祷告的时候，这个连结性、这个群体性所带来那个祷告的力量是很不一样的，是大有果效的。有时候那个果效是，甚至是超过我们自己所求所想的。所以有一首短歌大概我们都会唱，它的歌词是这样说：他说，多祷告，多有能力；少祷告呢，少有能力。那不祷告，没有能力。结论，我们要常常祷告。对，就是这样。所以盼望我们真的是常常祷告，时时祷告，然后与多人在一起，同心合意的祷告。那再来就是，当我们一旦我们下定了决心，我们要过一个祷告的一个生活的时候，其实这是一个宣告，这也是一个表明什么？表明我们要跟上帝站在同一个阵线。上帝，我归属于你，我不只是我这个人，我洗礼归在主的名下，我的心也归属于你，我跟你站在一起。我们是与主同工同行的，当然我们也必须在这同时要预备好我们自己的心。
为什么？因为撒旦他肯定想尽一切的办法要阻挡我们亲近神。就在我们要预备心、我们要祷告的时候，常常就会怎么样？就会一件事情就来。有的时候我要跟圣歌队的同工要 RPG 的时候，我们家的麻吉就怎么样？妈咪，我臭了。你什么时候不棒？现在这个时候，就常常就会觉得，什么事情都没事了，已经撇开了，然后就又来了。常常当我们要祷告的时候，电话就响了，赖就来了，家里又有什么事了，常常都会有一些我们已经预备好我们的心了，可是又要准备要被打搅了。有时候我们预备心，早上我们清晨要晨祷，在线上晨祷也好，现在来教会参加晨祷也好，就怎么样，都已经预备心了，可是偏偏前一晚就怎么样，失眠了，就睡不着。有没有这种状况？有，你常常就会遇到一些，我已经预备心了，上帝，我跟你讲，我明天我就要去圣殿，我就要去祷告会，我就要怎么样，可是偏偏都会遇到这样的状况，身体就特别累，特别疲倦，想起来又起不来，这忍耐一下好了，眯一下眼睛，7点半了，时间就过去了。这个就是我们的属灵征战啊。当我们要亲近上帝的时候，撒旦不希望我们亲近上帝，所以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其实我们也不用怕，不用担心。我们来看保罗在以弗所书6章11节跟13节。保罗那个时候对以弗所教会他提醒什么啊？11节他说要穿戴上帝所赐的全副军装，就能够抵挡魔鬼的诡计。好，因为我们不是跟属血气的征战，13节，所以要拿起上帝所赐的全副军装，好在磨难的日子抵挡仇敌，而且成就了一切，还能够站立得住。哇，这是多么的不简单！但是保罗他所分享这个抵挡魔鬼的秘诀就是什么？穿戴属灵的全副军装。那什么是上帝全副军装啊？上帝的全副军装是什么？接下来在以弗所书6章14到18节就有说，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然后用公义当作护心镜，然后平安的福音当作预备走路的鞋穿在脚上，然后还要拿着信德的盾牌，然后灭尽那个恶者一切的火箭，对不对？还要戴上什么？救恩的头盔，然后拿着圣灵的宝剑，然后呢，对，就是神的道，靠着圣灵随时多方的祷告祈求。所以这个真理啊，它指的就是维护真理的这个诚信。束腰，圣经当中常常用这个当比喻。当时的人什么时候要束腰啊？因为他们常常穿的衣服都是长袍，所以束腰的时候工作他们需要束腰，方便。再过来什么时候需要束腰？再过来是当他们要赛跑的时候，啪，准备要跑了，也是会束起来。还有什么时候要准备征战的时候，也会去束腰。所以这些都是束腰是在工作、赛跑、征战这些事情之前，他们必须要做的预备，就是要束腰。那这个公义是指品性方面要正直、有原则，在行为上有原则，要忠实上帝的律法，用上帝话成为我们的保护。所以常常我们在祷告当中也会觉得，就是说，刚刚我们听也有分享，就是说，祷告很困难，祷告不蒙垂听，那不晓得我们大家，就我们刚刚的2位所分享的姐妹当中，还有没有其他弟兄姐妹？你们有曾经经历过祷告带来的果效？有些有在点头，有，对不对？所以也是有一些人怎么样？有啊，祷告啦，没有感动，没有感觉，没有成就。其实大家都知道我的父亲是一位牧师，大家都知道是吧？大家都知道。可是你知道，其实当 PK 当牧师的孩子也是很困扰的一件事，这可能是你们不知道的。因为我从小到大都是在
牧者家庭里面，所以我不曾离开教会。好，为什么？因为习惯，这个就是我的环境。我没有去教会，那很奇怪。人家说：“哎，牧师的小孩怎么没有去教会？”常会有无形的那种会无形的帽子会戴上。从小到大呢，我也很害怕别人问我一件事情，就是：“哎，你有没有经历过上帝？你有没有重生得救？啊，你经历上帝，你是怎么经历上帝的？或是你祷告有没有蒙应允？”我以前小时候超害怕别人问我这种问题，为什么？因为我都没有经历过啊，我没有经历过祷告蒙应允啊。什么跟上帝会遇？哇，怎样？我把我们把点鬼，我又没有被上帝点鬼，我不知道啊。所以我都很害怕别人在问我这种问题，而且每次问完之后，我都有一种心里都有一种愧疚感。我觉得我是一个超级丢脸的基督徒啊！为什么？没有见证啊，觉得自己在干嘛也不晓得。难道就是因为自己的爸爸是牧师，所以我才要当基督徒吗？有的时候我会有这种想法呢。我是不得不当基督徒的吗？可是，一直到慢慢长大懂事之后，我就相信，就是说，其实这个是神给我额外的恩典呢。没人亲像我这好呢。一生出来就在牧师的家庭，阿门去算，再过来信仰怎么样？不会被逼迫。你如果去教会，我就跟你断绝关系，我没有这方面的困扰。对，我就常常在跟神祷告说：“主啊，我希望成为一个有见证的基督徒。啊，你好不好？啊，你好不好？要怎么样有见证？我不知道啊。”我甚至那时候去读圣经学院的时候，我们去到那个景美浸信会实习的时候，那时候神学院有5个神学生，浸信会的神学生，神学院神学生，我是新竹圣经的神学生，然后还有那个拿撒勒人会神学院的学生，然后还有华神的神学生，然后浸信会神学生有2个，所以加在一起有5个，连我一共5个。第一周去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被比下去了。为什么？我觉得我是里面最差的，圣经好像读不熟这是一个。再过来，哇，他们礼拜6时间一到去教会报道，没有多久，牧师就吩咐工作谁跟谁一组，你们去探访会友，你们去那个捷运站旁边的车站那边去传福音，2个。然后我就愣在那里，我说：“牧师，我没有传过福音呢，要怎么传？”你不是牧师的女儿吗？你怎么会不知道怎么传呢？真的不知道，求神怜悯。但是我有一次，我就跟一个大哥哥，浸信会神学院的现在是牧师然后我就跟他说：“伟山哥，我有一个困难，我不知道探访要说什么话，我也不知道我们两个一组要去传福音。”你讲我在旁边干什么？他就跟我说：“没关系，我讲你就在旁边为我祷告就好了啊，这么简单，这样就好了。对，你只要负责祷告就好了。”我说：“然后呢？”他说：“你就先学祷告就好。”我要祷告什么？祷告对方的心打开，愿意借我们3分钟。好，就这样，从这样开始的。我什么都不会。可是神就愿意用我呢，好奇妙所以不要再为自己找借口。我挡拢不晓，我这个也不会，那个我也不会。但是神就是要使用那个什么都不会的人，因为他要让你什么都不会，然后就可以学习成为什么都会的。阿们。我去到景美浸信会实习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还跟主任牧师施达雄牧师说：“牧师，我们可不可以换人？我请我们班那个比较厉害的跟我对调，他去你那边实习，然后我去他那边实习。”结果我们牧师好好笑，他说：“你什么都不会。”我说：“对，我什么都不会。”他说：“我们就缺什么都不会的神学生，因为我们教会的人才太多了，音乐人才也很多。我们有那个什么国立艺专的教授，
我们有师大音乐系毕业的，我们不缺人才，我们缺一个什么都不会的，哑口无言啊。我说那我去那边做什么？你就来就对了。结果来的第1周就被我安排去指挥圣歌队了，吓死我了。很多事情都是从不会开始学习。上帝带领我到景美浸信会，就是从零开始学习，也是在那个过程当中去经历到过去未曾的经历。大家如果在那个我的脸书上面看过我上次有做的那个见证，眼睛突然就看不到了，看不清了，没有办法弹琴，没有办法指挥，什么都不能做。想想看，一个音乐传道，又不能看谱，不能弹琴，不能指挥，所有工作全部停止的时候，你在那边要做什么？我那个时候跟神祷告，哭啊，主啊，我觉得我好像是一个废物啊！哎呀，牧师居然让我请假，而且还给我没有期限的请假。我说不要啦，如果是这样，我干脆离职辞职好了。不行，你不能辞职。我觉得我什么都不会，在那边就是废物，还要拿会友奉献的钱要当谢礼，我怎么敢收啊？但是没有想到，弟兄姐妹很多人都在为我的眼睛祷告，神就怎么样，就慢慢就医治了。现在弟兄姐妹，有的时候我会觉得说，我什么都不会，我什么经历都没有。可是当我祷告说，主啊，那你就让我经历你吧。神果然让我经历到他，而且在那个过程当中，我才发现到，过去我的信仰是错误的。我所信的上帝是活在圣经里面的上帝，不是活在我的生活中的上帝。当我被神去触摸到，当我被神去改变，当神医治我之后，我才突然啪！哇，我们这上帝好厉害哦！我连看都还没看到他，也不知道他人在哪里，然后医治就医治了，好就好了，而且还是怎么样？突然有一天想到说，哎，我的眼睛怎么没事了？还是在搞不清楚的状况之下得医治的。亲爱的弟兄姐妹，祷告有没有效？祷告是有力量的。常常有时候我们一个人祷告的时候是乏力的，是没有力量的。所以当我们的教会在推什么？推那个 RPG 的时候，我觉得这是好棒的礼物。我也很享受每个礼拜六我可以跟圣歌队的队员能够在那边 RPG， 而且在每一次的 RPG 我就觉得我跟他们好像认识好久了一样。可是算日子，哎，我也才4个多月而已哈。可是那种感觉就是怎么样？就是家人，你有什么需要，你把你的需要提出来，然后就一起祷告。很奇妙 ，RPG 里面也会有什么？也会有神迹发生呢。上帝真的是好超时空、超自然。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来唱诗歌，祷告的力量。或许我们祷告觉得没有力量，神不垂听，神没有蒙应允，不是因为上帝不爱我们，上帝就只爱那个谁谁谁，他祷告，上帝才听。No， 不是的，上帝还要磨练一下你的心，你还要坚持，再坚持久一点，再等一等，就快要到了。想想看，乃縵要下去那个河里面要洗澡洗7次，如果他只洗了6次，他就放弃啊，不爱洗啊，反正都没有好，就走了，他会得医治吗？一定要在第7次下去之后，然后再怎么样起来，哇，好不好？虽然我们已经到了第6次，可能第5次了，但是快了，再坚持一下，再坚持一下。我们每个人去经历那个祷告带来的大能，好不好？一同来站立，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祷告的大能，祷告的力量。来，
到主耶稣的面前，把你的手高举起来，我们要求主的怜悯，求主的医治，要临到身体亲爱的弟兄姐妹身上。不管我们的兄姐是在住院中的、手术后的、车祸意外在家休养的、慢性病的、癌症在治疗中的、在家中安养休养的，只要我们知道有身体有软弱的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提名来为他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或是你的身上有软弱的，把你软弱的地方用你的手按着来按手祷告。我们求主耶稣来医治一切的疾病，断开一切的捆绑人健康的这个黑暗权势。同声来祷告，1、2、3。主啊主啊！主，求你来怜悯我们，求你垂听我们的祷告。主啊，当我们一个人祷告的时候，我们会没有力气，我们会没有力量。常常我祷告的时候，我们觉得不蒙应允，没有蒙垂听。然而神，我们知道你要来熬炼我们对你的信心。主帮助我们身体欠安的弟兄姐妹。主啊，你来怜悯。主啊，你来抚摸，你来医治。主，我们呼求你。主，我们呼求你。让弟兄姐妹身体有软弱的，在住院中的，手术后在休养的，主啊，慢性病的，癌症治疗的，主你统统来怜悯，你统统来医治。主，当你举起手来为弟兄姐妹们代求的时候，主你就要垂听，叫我们在周报上面所有软弱的弟兄姐妹，主啊，每一个人民，主你都看见了，主你也都知道他们的苦情，求你来怜悯，主啊，求你来恩待。谢谢主，让我们果真在祷告的时候经历到神你所给我们带来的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神啊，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主啊，你就让我们能够经历到祷告带来的大能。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你听祷告，你带领我们的祷告。主啊，无论是有声无声的祷告，主你都垂听，主你都垂听。哈利路亚！主啊，你爱我们，主啊，你就将所有身体有软弱的弟兄仰望在主手中。心灵忧伤的，主你来怜悯来安慰。主啊，你亲自与他对话，圣灵用说不出来的叹息，为着他们的需要来祷告。哈利路亚！主啊，你怜悯我们，怜悯我们，怜悯我们。我们手所按的地方，主要是我们身体软弱的地方。主啊，或许我们是有慢性病的，主啊，我们身体是有很多问题的。但是奉主的名，主啊，你要将这一切捆绑我们身体的，奉主的名来砍断。主啊，让这些身体所带来不舒服，主啊，不再搅扰我们生活。神啊，你来恩待，无论是透过现在的医药，主啊，你要让我们身体来渐渐恢复，如同你当时创造我们那般的和好一样。主啊，我们将我们自己在一起的祷告，无论是为自己的、为他人的祷告，主你都怜悯垂听。谢谢主，你垂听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我们继续来为阿富汗这个国家来祷告。阿富汗最近的动乱整个国家总统都落跑了哈，国家很乱，伊斯兰教甚至这些塔利班对这样子对人的一些不人道的行为，我们要特别来祷告，也要特别为着阿富汗的宣教士祷告。他们是一个专门在迫害宣教士的一个团体，所以好不好？我们也为着阿富汗最近的状况来祷告。那今天的基督教今日报有说，塔利班他们发出一个公告，家里如果有35岁以下的寡妇，或者是15岁以上的这些未婚的女子，全部都要给这些配给这些塔利班的这些士兵。哇，这真的是非常糟糕哈！你看，15岁以上、35岁以下的，我们真的是要求主来怜悯哈！而且这些士兵会去到民众的家，强行就把这些女孩子们就把她带走。那如果是基督徒家庭的男孩，他们就会被抓，然后送到宗教的学校去洗脑，然后再训练他们成为塔利班的士兵。那基督徒的这些家长会怎么样？就会遭到杀害。家庭这个基督教的家庭就整个就瓦解，所以好不好？我们特别为着阿富汗的他们整个政军这些塔利班的这些士兵，我们要一起来祷告求神真的是蒙蔽这些迫害者的双眼，让基督徒
们的这些被抓或是被伤害的几率能够越来越少，然后赐给这些基督徒，真的是有勇气来面对这一切哈，因为他们说，如果他们背叛了他们的原本的宗教来归信基督教的话，一律都怎么样割杀哈，这个是不容许他们被教的叛教的，所以我们要特别为他们来祷告。然后也为着这些伊斯兰的这些极端的分子，求神的爱真的能够进入到他们的心中，不要再这样子强害人。我们一起来为着阿富汗，我们举手来为他们祷告。主啊，求你怜悯阿富汗，主啊，怜悯这地。或许这地的百姓真的犯了神你所不喜悦的罪，拜偶像的罪。主啊，但是这些塔利班的士兵，主啊，他们流无辜人的血，主啊，恳求你怜悯他们，主啊，恳求你遮蔽他们的眼睛，让基督徒不再被发现而受害，主啊，帮助基督徒的这些信仰团体，主啊，能够得着刚强。特别在阿富汗这个国家，有将近1万到12000人的这些基督徒，主啊，他们甚是恐慌，主，我们就求你来亲自来恩待。主啊，求你来亲自与这些软弱的人同在。主啊，不再为着这些当地现在的局势，主啊，他们就受惊，他们就害怕、恐惧、忧虑。主，求你看顾当地的局势，让这些局势都可以安定下来。主，你缠裹，你医治每个恐惧、担忧、受伤的身心灵，特别你也保守这些妇女、这些孩童们的安全。主啊，我恳求你来托住阿富汗的这些基督徒，你保护他们的生命。主啊，你刚强壮胆他们的信心，即使这些基督徒是在动荡不安的当中，主啊，他们能够来彼此的扶持，他们的信心能被坚固，他们能够勇敢的继续为主打那美好福音的仗。主啊，我们要宣告主你来亲自掌权在阿富汗这个国家，也愿你的慈爱与平安临到。主啊，我们这样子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们。继续为着我们台湾的疫情来祷告，也为着卢碧台风所带来的这些雨势导致一些原乡受到极大的灾害那我们也为着我们附近的国家，印尼、印度、日本、韩国、日本这些国家，这些疫情能够得到舒缓。我们同时要为着我们的家人，也是我们的潘牧师娘来祷告。潘牧师娘她现在就是肝脓疡的部分引流的这个部分，我们要特别来祷告，希望它里面那些不好的引流的液体能够顺利的排出。现在还没有就是排得那么干净，我们求神来怜悯，让潘师母这些里面不好的脏的这些液体可以顺利排出来，让潘师母、荣慧师母能够很快的出院。求主也给潘牧师有足够的体力来照顾师母不管是在教会服侍或是在照顾师母，求主真的是托住我们的潘牧师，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来祷告，还有我们的教会的黄石爸老弟兄他这个礼拜6要举行告别式，我们也为着他的家族来祷告，求神来安慰每一位遗族我们一起同声来祷告。主啊，我们要为着我们的台湾、我们的疫情来献上祷告。现在我们的每日的这些罹患受感染的人数都逐渐在降低。主啊，我们也将我们所打的这些疫苗的覆盖率也放在神面前，让这些所打的疫苗，主啊能够发挥极大的效力。主啊，果真能够让我们整个疫情完全控制住，甚至是主啊能够从现在的2级的警戒能够再往下降。求主你亲自来怜悯我们台湾，主啊特别这个卢碧台风所带来的这些豪雨损害，主啊求你亲自帮助，让我们政府相关的团体能够尽快做这些善后修复的工作。主啊让原乡地区这些很严重的地区，他们的出入、他们的道路能够尽快的能够得到恢复，让他们的蔬果各方面就医都能够很顺畅。像我们附近国家同样他们遇到严重的疫情，我们线上祷告，主愿你来
泰国、马来西亚、巴西等等的国家的疫情，神你都亲自来怜悯。主，你怎么怜悯我们台湾的，照样你也怜悯这些国家。主啊，我们也同心的为着我们的属灵的肢体，我们的潘牧师娘来祷告，求主你怜悯我们的荣惠师母。主要在她肝脓疡的部分，这些不好的体液能够很顺利的排出。主要让她能够早日的出院。主要也让潘牧师这段时间辛苦的照顾，神啊，你给他力量，你给我们潘牧师有力量，足够精神与体力，主要能够成为荣惠师母很好的陪伴者及帮助者。主要特别在这些所看不到身上的其他的地方的，神你都亲自来怜悯来医治，也将我们的老弟兄，我们的黄石豹弟兄，他的每一位家属都仰望在神手中。神你来亲自来怜悯真的是来恩待安慰家族当中每一个人。在这个礼拜六他所要举办的这些等等的告别事宜，神你亲自都带领，赐给我们有合宜的天气，也让我们每一件事情都能够办得妥当。神啊，求你来垂听，求你来帮助。谢谢主，谢谢我们的神。主啊，我们也要再一次将我们这个礼拜1到礼拜4，我们儿童夏令营在线上举办的夏令营，所有的儿主团队同工群都仰望在神面前。谢谢你使用他们，能够忠心的在儿童事工当中。主啊，他们每天早早来往回去，神你亲自纪念。主啊，也要将我们教会，我们今年度的成长，我们各个小组，我们所外展的事工，我们对内的这些小组的聚会，主啊，每一个环节都仰望在神手中，愿神亲自来带领，让我们的疫情逐渐明朗。主啊，我们这些各个团队，我们都可以恢复过去的这些正常的聚会聚集。求你来恩待我们，主啊，让我们这一次的 rebound 回来之后，主啊，是一个大爆炸的复兴，是一个重新开始，是一个前所未有我们看见的一个神你的恩待要来临到在我们教会当中。谢谢主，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当我们要散会的时候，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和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每一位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哈利路亚！将一切荣耀归给主。哈利路亚！好，今天我们祷告会就到这边，暂时告一段落。大家可以互道平安我们可以有更多的交易，祝大家平安。